造孽呀！明天万圣节是吗？我也不知道，不过这玩意儿。可以别过，韩国都死好几个人。是吧？好好活。不要就少去人员密集的地方。鸭子好吃吗？第一口挺好吃的，后面就是硬撑，硬挺着。这也行，跟果冻似的，滋滋冒油，挺香的。吃不了的人就是挺上头的这玩意儿。太油了。肚包脑也是硬吃嘛，肚包脑不硬吃，肚包脑挺好吃，但是有的那个不吸溜的是有点硬吃，不太吸溜的就是太瓷实的那种脑子，太噎挺，也是有点硬吃。你看我们吃播有时候看我们吃的挺香的，别轻易尝试，老铁们，我们也硬挺，没办法，我们也硬挺。实在不行就来瓣蒜压一压。不行，老铁，要不我菜？没事，没有好挣的钱，看着容易是吧？对，干哪一行不知道哪一行的，那个不容易，说实话。好。凉快的压一压可得劲儿，是吧？行，歇会儿缓缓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是10个吧？全网吃播只佩服小鱼，我刚想说你别佩服我，结果喷我1年，你看。看老天爷子都说别佩服我，低调，咱要低调啊。比我厉害的人挺多的，闭上这玩意扎这玩意得闭上眼睛，我的妈，一块擦吧。其实每个人都很不容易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叫葡萄，看见没？看我给你吞个葡萄，老铁们，绝活来了，老铁们啊！也是10个吧？好，10个，给大家来一个啊！哈哈哈！真凉爽，瞬间没劲儿了。咱就说这话。一个一个吃吧，老铁们。绝活展示不了了，才绝活，不好意思，老铁，实在太凉，我的牙都快要掉了，快崩掉，快凉掉了。来4个吧，先啊。这个算绝活吗，老铁？咱只要不嚼，就不会给它就凉到牙的机会啊。只要不嚼它，就不给它凉的机会，不给它冰牙的机会啊。
来，得劲儿没？得劲儿。是吧？晚上吃点凉的，因为。啊，得劲儿。这个是啥？那个是葡萄，老铁。这是干嘛的？也没干什么，老铁，表演绝活而已。给小鱼点点小红心，老铁们啊！从热门进来的老铁们，给小鱼点关注，点点关注哈。我的工作就是吃，这我的工作。来，今天人气高，承蒙厚爱，谢谢大家。最近人气旺，咱不知道为啥，是我的颜值在线。是吗，铁子们？我感觉指定是我的颜值吸引了大部分的粉丝，是吧？对，没毛病，跟吃一点关系没有。跟吃一点关系没有，吃谁不会吃，对不对？都会吃，都这么吃。最近颜值越来越高了，滋润的好啊，颜值也高了。也漂亮了，也吸引了大量的粉丝走进直播间，相遇在此，走近就是缘分，点点小红心吧，老铁们啊！有求个颜值，有求个颜值。啊，你说我像球一样的颜值高是吗？越来越像曾毅。谁叫曾毅？谁？不认识。是谁在飘河？谁？是凤凰传奇吗？哦，那不就是曾毅吗？我是个女生，你要说是，说我像曾毅，真的是，我服了。凤凰传奇真那是个男生，老铁们，行，说明咱有特色是吗？人都是男的像女的，你发展。你说个女生行吗？有吗？跟曾毅很像，我的妈，我离远一点吧！你真的，我服了。娘子啊哈！